一，很多时候我们说放下了，其实并没有真的放下，我们只是假装很幸福，然后在寂静的角落里孤独地抚摸伤痕。二，人生没有走不过的经历，只有走不出的自己。感情没有过不去的曾经，只有过不去的心情。有些人你忘不了，只能是独自苦恼，有些情你放不下，只能是庸人自扰。三，快乐的时候天是蓝的，失落的时刻天是阴的，不是天的变化，是我们心的起伏。说不出的感觉很痛，释放不去的感受很苦，想去倾诉，要去释放。四，你忙忘了我需要人陪，你忙忘了我会寂寞，你忙忘了我在等你电话，你忙忘了你对我的承诺。但你知不知道，爱情不是等你有空的时候再去珍惜的。五，如果有一天我从你的世界消失了，你会不会无数次的点看我的空间，看看我留下的痕迹？你会不会在半夜突然醒来，想我想到泣不成声？六，有时候很累，不想说话也不想动，不需要安慰和陪伴，只想要一个人待着。有时候虽然能想明白，但心里就是接受不了，成长就是这样，痛并快乐着。七，给生活一个微笑，给自己一个微笑，路还是要继续走，春有春的温暖，夏有夏的火热，秋有秋的生活，冬有冬的寒冷，学会享受生活吧。一生至少该有一次为了某个人而忘了自己，不求有结果，不求同行，不求曾经拥有，甚至不求你爱我，只求在我最美的年华里遇到你。九，你最爱的往往没有选择你，最爱你的往往不是你最爱的，而最长久的偏偏不是你最爱也不是最爱你的，只是在最适合的时间出现的那个人。十，值得我们流泪的人绝不会让我们流泪，值得我们努力的人绝不会让我们盲目，我们总是在岁月面前裸露了我们的思想，把我们赤裸裸的灵魂摆在世人面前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FUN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